欧日倒是可以关注啊，我觉得欧日倒是可以关注这个在1136这些高点的位置了，这些极限位置的空单，我觉得欧日还是可以关注的。为什么？我们看这1小时啊，1小时的欧日，我觉得实际上欧日在下破之后再次反弹上来，它如果是这边的价格如果没有超过前方的价格的话，那么它反倒是一个比较标准的头肩比。我知道你的意思啊，就是头部左肩右肩是吧？但是它现在有去再次试探的需求，再次试探的需求的话，那么我们可以去关注到这个双顶，而不是这个地方的头肩顶啊，就是涨上去下来再次涨上去，那么我们应该把焦距点放置在136.30这个地方，因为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比较好的蝴蝶形态的。有一个比较好的蝴蝶形态的，啊，它是有一个比较好的蝴蝶形态的，所以说。大家应该去，我觉得顶部有可能啊，就是欧日的顶部是有可能的，就是在136.2530，在这个区间里面啊，大家可以去关注到这些有没有可能在顶部去空啊，有没有可能在顶部去空。当然我更加的是希望它能再走上去一点，再走上去一点，因为我如果在这些地方空的话，我可以把前方的这个高点作为我的止损的目标，就是我去把止损放置在前方的高点就可以了。因为它这个前方的破的话，啊，一旦破的话，我觉得欧日还是有可能继续往上走。但是有一个问题就是，我觉得大家应该也去另外的去关注到这个欧日在这个它如果在此下跌下去的话，我觉得在135附近也有一些多的机会。所以说，欧日现在应该是一个顶部高空和低多的思路，好吗？我觉得今天高空的话，大家把这个做空的目标。就放置在这儿，OK，大概是在136.37到136.20这个区间里面，高空的目标，OK，那这个是欧日啊，止损我觉得止损就放置在，止损就放置在，你看前方的高点啊，对吧？136.62，我们就放在63就行了，啊或者是65，OK，止损就放那么多，好吧？大概是一个40点损，因为欧日的欧系货币它波动起来，这特别是交叉盘，它波动起来，这波动力反而都比较大，反而都会很大，所以说我觉得放到40点左右的止损应该还可以，还可以，好吧，关注在这些高点的高位的空，这个是欧日。